所以我们现在来去看一下哦，怎么样去建立一个 story， 怎么样去建立一个 story。 首先第一件事情，我们就点选这个地方新增 new story， 点了 new story 之后呢，把第一个仪表板放进来，第一个仪表板放进来。而这个仪表板稍微注意一下哦，稍微注意一下这个仪表板，这 story 的这个仪表板，我们也有 size， 建议也把它设为叫做自动。这边有一个 size 嘛，请把它这个 size 设为是自动 automatic， 它就会自动呈现在这边。但是你要知道一件事情哦，下面这一块全部都是仪表板的内容，可是这个地方你会说哦，这个地方什么 add a caption， caption 是表头，意思就是那个故事，看你要怎么写，就是等于说是一个标签，到时候这上面会放一张两张三张四张五张，就一张一张的故事排在这边。好，我们就先写第一个故事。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可能一刚开始就会告诉别人这个故事，说好，这是那个卫福部食药署那个各年的一个就是食品检验，就先告诉别人说好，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资料。所以例如说这是卫福部输入食品那个检验。好，就是简单的你写这几个字吧，因为到时候你第一个不会点它，因为一打开就是看到这样的一个画面。而且事实上哦，我们以后公布的资料也只有放这样子的资料，因为方便让别人去点这个。因为你们不太需要那个 publish， 所以我们是没有去教那个 publish 的部分，因为至少你可能到时候你去做简报的时候，你去做简报，怎么做简报知道吗？这边有这个图示，这不就是你在 PowerPoint 的里面去简报播放的时候看到一模一样的图示吗？好，就是点它，就是你给别人看到就是跟简报的内容是一模一样，不能看到什么上面一大堆功能标签，左边一大堆的什么 dimension 啊跟 measure。 结束广播也是按 ESC。 好，我们继续设计咯，第一张投影片做好了。好，接下来呢，我们是不是要去增加第二张？增加第二张我们做法在这个地方，因为第一张已经做好了嘛，所以我们可以去做一个 duplicate。 这边哦，内容完整的放在这个地方，那这边是不是有看到一个 duplicate， 点一下它，你就会发现哦，这两张是一模一样的，这一张是第一张，这一张是第二张，可不可以先后顺序对调？当然可以，这个多做几张之后我们再去做调整。因为我喜欢那个逻辑的推销，就是说我第一张我会先带出来说例如说概述为什么要去做这个输入食品的检验的一个什么故事啊，然后接下来那我们这边各年的一个抽检的情形是怎么样，然后接下来抽检的结果当然就会有合格跟不合格，那不合格在这边哪一年最多什么之类，就这样子一个一张一张的故事呈现。好，那所以这一次第一张这就变成第二张咯，第二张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要改内容了。不仅是这边要改哦，你刚刚的联动，例如说第一件事情我们要讲的是这一个，第一件事我想讲的就是说这一个好了，就是那你要把这故事内容打在这边。好，快速点两下进行修改。假设我第一件事我要讲说那个101年
检验数最多嘛，对不对？我就做这件事，101年那个输入食品检验批数最多。好，我们现在来去简报播放一下，让你去看一下，就是说到时候你在播放的时候啊，一定是从第一章开始播，一定是从第一章开始播，然后你就说各位长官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各位来说明一下卫福部食药署这几年对于输入食品检验的一个相关内容。首先对不起。因为到时候你只要点第一章点完点第二章，可是在这个地方我点到第二章的时候呢，这个动作应该是要被点选的。好，我再重新一次哈。因为这一章是全部都所有资料都呈现的。然后这一章呢，它就变成只有点到它。好，再重来一次。好，你看哦，在这个地方就是一刚开始，我就会点到第一章，我就说，各位长官大家好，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一下这几年我们输入食品的一个检验的结果。然后点第二章，记住哦，你不要在这里面操作哦。坦白说，你在这边还是可以操作这里的内容，可是你一定会慌乱，这样可以了解哦。好，坦白说，台下如果做了一个做了十个长官，你不管怎么样，你都会紧张，不要紧张。这个时候最简单的方法，动作少做一点，就是点上面，所以你的工作就是只要点上面就好了。好，点上面是绝对不会乱掉的。好，点了上面之后，我们就可以继续讲。在民国101年的时候呢，我们的那个输入食品检验批数是最多的。好，我们就可以讲这句话。然后接下来我们再做第三个故事链，就第三张投影片的意思了。好，那接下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不是要复制这一张，我是要复制这一张，就是故事的延续了，继续讲下去。来，请点这个 duplicate。然后接下来这个故事点，你看第二章跟第三章，在这个地方我就要点这一个了。第三章的内容我要点的是它，因为我要去说明一件事，这一年的不合格批数呢，是这五年中最高的。好，所以多高 ?2.7。就是100件里面大概有3件是不合格的，所以因此呢，我们才会在101年增加很多的检验批数之类的这样子。所以这里面的文字内容呢，我们就会去输入说，因为100年的检验结果不合格批数最高，达 2.7%。 好，类似这样子的一个文字叙述，但是建议你还是要检查一下，第一章是全部都呈现嘛，第二章是只有选到它，第三章只有选到第一个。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去点这个简报的播放。好，我们就开始报第一章嘛，然后接下来报第二章，第二章报完再报第三章，你都是点这上面，然后分别去呈现这些你所检查出来的内容。这就是透过 Tableau 来去说故事的方法。好，那我们再多做两个点，好，例如说这个地方呢，我以这个点进行复制，所以把这个故事点呢
点这个 duplicate， 它就可以再复制。那稍微注意一下哦，您复制出来的那个点的右边这一个，好，才是我现在我要去做修改。例如说，我想要去呈现，我想要去说明，就是说，第四个故事点就是 FD， 我要去说明 FD 这个食物 ，FD 这个食物呢，它就是在所有的检验批数里面，它是所占比例是最高的，其次是 FC。好，类似这个故事，来修改一下内容。好，例如说，我现在把它叫做什么名称呢？那个FD 类食品检验批数最多，其次是 FC 类食品。好，约占 FD 类食品约占 45% 左右。那接下来呢，我们再去把这一个故事点复制，然后接下来我们去说说一件事 ，FC 啊 ，FC 它分别在这几种食品类检验里面，应该都是比较不合格的，这边不合格批数是最多的，那这边出现这个总计，把它改一下。总计，好，故事点一，我们这边可以看到 FC 是最高的，所以重点接下来就是要讲这个部分，所以呢，把这内容改一下 ，FC 类食品。食品的检验数不合格批数最多。好，好了，那我们顺便来去观看一下，观看一下这个简报的呈现。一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们一刚开始的时候就给大家看到是这样子一个情形，然后就可以去说明说，我们为什么要去做食品检验，然后接下来呢，在101年我们的检验批数是最多的，原因是因为在民国100年的时候呢，进口食品发现不合格的批数啊高达 2.7%， 很高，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发现就是在 FD 类的食品检验批数最多，其次是 FC 类的食品，然后最后就要去讲这个 FC 类的食品了。好， FC 类的食品一直都是在这五类的食品里面呢，不合格的批数统计的结果都是最多的，好，值得我们再去好好的关切，然后日后应该是针对 FC 的那个检验的批数呢，应该是要再增加的。好，这是一个简报的一个说明。那我想这一个检验的档案呢，就先讲到这个地方，这个检验资料暂时就先介绍到这地方，我们就先关掉咯。